手写简介等于离谱，其实之前的简介都是自己写的。不要试图在这个歌里面找我的影子。怎么，我不能 rap 吗？啊？滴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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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我的闹钟。起床啦，朋友们，新的一天又开始啦。一个人，两个人，一群人看着你，爱着你，疼着你，放心不下你。QQ 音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徐君硕。遗忘的事情抖落在一旁堆积，不解的难题，全世界陪着我焦虑，懒惰和默许。手写简介等于离谱，其实之前的简介都是自己写的。就都对，之前就伪装成工作人员，然后写一下自己这个歌是讲什么，然后现在就是就这个自己的新的一批，然后就不伪装了，就说自己写。第三个表情就贯穿了整张 EP 的创作始终，笑哭了。 Loop 和离谱谐音梗，简单的谐音梗送给大家。就 Loop 是循环嘛，离谱就是脱离音乐的本身循规蹈矩的，在我的看来啊，脱离循规蹈矩的一个，我们学音乐的人谱面是很重要，但脱离了谱子，就是我这张专辑最想表达的内容，就是脱离常规，然后脱离大家印象中的自己，做点不一样。对，起床是一件很难的事嘛，这是一个括号。其实很多事情都很难，起床其实在这个歌，这个代表的是开头，每件事情的开头，不是真的说每天起来醒来，是每一件事的开头，我觉得都很难。我太难了。这个对，神奇发音，这个音反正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个音是我 demo 第一次录出来的时候，我的 demo 版本里面就有这个，就是我唱到那个段落，我就想，是什么？闭上眼睛等我的田螺姑娘。我就自己就唱了，对，大概是这么个情况啊。这个也不是 bill， 也不是 bu， 也不是 bo， 反正它是介于这个 b 和 bo 中间啊。多多练习，你们就可以唱好。起起落落，摇摇尾巴，看我，你在想些什么？狗和狗，两只狗。就是哎呀，其实这个封面那个老师设计的也很有心，他有一点小设计在里面，就是歌词上面玩了一点小文字游戏，四个歌会让它连起来，所以它的图画也就是第一首歌接第二首歌，第二首歌接第三首歌，这样子的感觉，所以就都会有狗狗。别再说什么道理，强迫你的爱现在也都还给你，看着你在摆脱自己，我在被窝，忍着痛痛说发残风的万里，主人给我一点安静，拜托我要一点安静。别管我，或许只是比喻。 rap 对，别再说什么道理，强迫你的爱现在也都还给你、rap 就为什么要我三个问号啊？我怎么我不能 rap 吗？啊，这不是挺好的吗？很香吗？不好听吗？啊，我真的，我第一次写这个词的时候，我发现我唱不出来，突然脑海里过了一遍，然后我其实写的时候心里是已经把它唱出来了，心里唱出来，然后我真的拿了歌词，真的没唱出来。后来我在家里面没进录音棚之前，就真的自己先练了，但是我去录音棚的时候一遍就过了。No matter where we go, along the winding road, I'll never be alone. Love always brings me home. 梁山好汉，兄弟们，默默点赞，默默点赞。对，就是虚假情谊这些人。对啊，说到我这个歌，怎么没有人对我的歌发表什么建议呢？真的是，我要去问问他们啊。应该他们都是在朋友圈我发了就点个赞。哦，想起来了。郑义斌专门给我发了信息，啊，好听啊！他是这样，他说，在循环，每天都在听，好像有语音，要不要放一下？看一下有没有？
不是郑义斌吗？对不起，没事的，打扰了。哎呦我的妈！都是闹钟，闹钟是什么？我的闹钟是什么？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这是我的闹钟。你们要的早晚安铃声来了，起床啦，朋友们，新的一天又开始啦，快去睡觉吧，好好睡觉，朋友，祝您晚安。来康康，这是你们在找的徐君硕版闹铃吗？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这是我的闹钟。祝大家早安，好吧？闹钟，闹钟，我的闹钟是什么？早晨起来，拥抱太阳。起床啦，朋友们，新的一天又开始啦。窝窝头，一块钱四个，快去睡觉吧。快点闹钟 ，Go sleep, go sleep。嘿嘿，熬夜。好好睡觉，朋友，祝您晚安。干我来干。实体专辑会有马，不会有马，会有鸭子，会有鸡，会有包劳，包劳。实体专辑会有吗？实体专辑应该会有，应该会有。就是因为看你们的反应很热烈，争取硬做一个实体专辑，好不好？就是硬做，定制私人限定，看你们有多少人要买，就多少人做多少人的数量，就专属于你们，多的也就不卖了，是不是很特别呀？多去 QQ 音乐的评论区留言说我要听徐君硕的专辑实体版，然后他们就会看来君硕这个很多人买，然后他就会就制作，然后你就有专辑了，好不好？就这样。1211蛋糕，哎，就是生日会，因为今年实在是比较特殊，跟去年不一样。然后，因为我们包括工作室的老师和我自己都不是很愿意降低我们这个音乐会的标准质量，不想随便找个地方然后唱个歌就结束了，所以设计了很多环节，然后需要一个很比较特别的场地。但是我们找了几个场地呢，现在都因为都不是普通的 live house， 然后这些地方，所以它的限制非常的多，可能会因为我们原来的坚持要延，有可能延期，有可能不延，有可能用其他方式来办，反正就是给大家添了很多不便，就希望大家能理解吧。就这个是认真来讲还挺遗憾的事情，但是是真的是想做好才会有这样的问题。对，其实因为去年搞得也很欢乐很可爱，今年不希望很无聊，所以可能要向大家理解一下，就是可能会时间会有变动啊，这样会有方式会有改变。对，就大家看关注一下微博吧，然后这就是这样。我歌怎么唱来着？一个人两个人一群人看着你爱着你疼着你放心不下你，徐君硕，好吧。然后刚刚是徐君硕啊。一个人两个人一群人看着你爱着你疼着你放心不下你，凶狠。一个人两个人一群人看着你爱着你疼着你放心不下你，小朋友。好，就这样，到此为止。起承转合嘛，这个就是线索。你看这个字，因为我其实起承转合在原来是一个行文的规律，是写一个文章它的一个顺序，但是我其实是拆解了每一个字的我看来的意思，就我最想用这个字来说的意思。所以说
他的形象很代表我，比如说起，他本来是文章的开头，但其实在我这里是所有事情的开始。承在大家看来是承接，但是在我这里的解释是承受啊。那转和合就是大家去猜测，转在我的眼睛里面是有那种神秘色彩，它不是突然倒塌，也不是突然变成什么样，它真的是有一个神秘的宇宙感的一个状况。和就是淡淡的小小温暖，然后小受伤之后的这个粘合愈合的感觉，这就是线索。那以这个方式去可能去期待那个歌曲的风格，就可能会是我出来的作品会满足我现在描述的用词。美妆教学视频，对，今天教大家怎么画高光啊。虽然好像你看我要教你高光，但其实我不会高光。既然我不会教，那怎么办呢？那我来给你们推荐一下我的新歌吧。起床是一件很难的事，真不错。今天是一个密室逃脱的教学，今天要教大家是我本专业啊，不是我本专业，是我曾经从事过的行业。那我很专业，像这么专业还有什么好讲的呢？你直接来玩就好。那给他们安利一首歌，叫做别让我承受，我只是狗狗啊。音乐剧 respect， 不宣传不宣传，就结束的时候说新歌听了没啊，就这样就好。演戏的是别吧啊，可能会在这个动感光波的那个打出来的那个白条上面写上自己的歌名的。起床是一件很难的事，世界上歌那么多了嘛，就大家有很多很精美的作品，不妨来听听这种初出茅庐的，哎，有点新人写的歌，发掘一下新鲜世界，那可能会给你不一样的味道，好不好？就这样。哎，我是老扁的老二，我喊亮还是讲儿化音？丽丽，如果你感觉你错了，你就要看看你相信的人是不是值得信赖。这个儿化音挑战啊，小哥俩，红脸蛋儿，胖乎乎，一块玩儿。小哥俩，俩，一个班儿，一路上学唱着歌，学造句儿。句，谁会把句子的句也加儿化音？有问题是吧？一串串儿，唱小曲儿，一段段儿，学画画儿，不贪玩儿，画小猫，钻圆圈儿，画小狗，狗谁？端小庙，画小鸡儿，吃小米儿，画个小虫，顶火星儿，小哥俩儿一股劲儿，努力学习不分心儿，这一对儿小哥俩。真是父母好宝贝儿，老板天轮了。QQ 音乐让生活充满音乐。大家好，我是徐君硕，聆听我的音乐故事就在乐见大牌。打开 QQ 音乐，搜索徐君硕，点击关注按钮就可以获取我的新歌和专访视频啦。